没你的世界好好坏坏，只是我为空白过来的，开始走呀。那天走失了人海，陌生啊，孕妇呢要好好补，孩子生出来才健康呢。妈，你别教坏陌生了，孕妇都贫血，你要多吃红枣啊，吃豆什么的，但是不能吃大补的东西啊，什么人参啊、阿胶都不能吃。谢谢啊，喝水。哦，就你懂，还不早点怀个孩子，整天就知道事业事业。求别念，我这不有计划吗？明年就要。这孩子，哎，陌生啊，昨天你去产检，医生怎么说啊？医生说宝宝很乖，严格的按照生长表上面在长，而且昨天 B 超做出来说他跟标准的5个月小孩的大小一样。真的啊？也太好了。这小孩将来性格估计跟哥哥有的一拼。哥，你是想要个女儿呢还是儿子啊？嗯，都好。倒也是，生个一男一女龙凤胎，女儿呢像陌生会很可爱呀，儿子呢，儿子像哥哥，这样就完美了。才不呢，以琛他说女儿一定要像他，这样才不会被骗，儿子啊也一定要像他，因为儿子也要像我才会有人送上门。他可以骗到人。谢谢。怎么样？小男生，再见。怎么这么快啊，一眨眼居然要生了，我还没做好心理准备。Thank you.
眼睛像你哦。真的吗？哎，孩子刚多大，哪看得出来谁像谁呢？你是不是也是啊？有没有观察能力啊？八斤七两，这么重，莫山可辛苦了。嗯。辛苦啥呀？我们大力士养的这么好，你看我们多可爱呀！笑一个，笑一个，笑一个。哎，我跟你讲啊，现在除了非要下床不可呢，也就尽量在床上躺着。而且现在要是吃一些特别有营养的东西都没用，你现在吸收不了，反而对身体不好。知道了，你知道什么呀？没事，有我们何以琛在呢，啊，不怕。那个宝宝取名字了吗？啊，对啊，叫什么呀？叫什么呀？哎，赶紧取啊，别跟我们似的，出生证明后来才填的。想好了。哎，那叫什么？今天太阳很好，就叫合照，阳光照耀的照。嗯，啊，就这样啊。不是你这也太敷衍了吧？今天有太阳叫合照，那要没太阳，叫合不照啊？你同意啊？挺好的呀，合照。哎，照，陌生性的谐音哎，是不是谐音啊？巧合，巧合。哎，行了啊，陌生，你们俩可够肉麻的。我也觉得挺好的呀，这样取名多简单啊。是吧，云南？咱俩以后也可以这样啊。哎，你凑什么热闹啊？那我们俩以后孩子取名叫张和，那孩子肯定会恨死你的。啊，张张，张呢？和张，行了，那我们先回去带孩子了。对呀、啊，多保重啊！我还得当奶瓶。好好照顾陌生啊！好，慢走，下回见了啊！拜拜。知道吗？这里就是我们小时候。你很小时候也会的。你以后也会在这里。那我爸爸就是哪排座位？是在哪排座位啊？他在那个教室里面。那你的妈妈在哪排座位？这里是小学吗？这里不是小学，这里呢，爸爸和妈妈在大学读书时候。好，你也上这所大学好吗？要跳吗？再来一个。Pretty sunshine， 美丽的世界，好好坏坏，只是无谓空白。过来的，开地球摇摆。那天走失了人海，你天站在最显眼舞台，等着我。这次开出来的，要不是你妈妈当年不陪你爸。这样好的天气。适合出门，适合偷拍，适合与你携手同行。